那大家刚从送技术开始，大家请坐。然后来，大家好啊、哦。今啊，咱今啊要开始来讲吼、哦。咱这礼拜六个吼、哦，这个礼拜六吼、哦，要尽量迄个教堂啊，咱咧教堂头前迄、那个，迄、那个啥，迄、那个。展板吼，展板要想办法加完成啦吼。啊，我看冷气伫教堂，迄冷气真好啊，真个我看是袂歹啊。咱的这个碑文这一部分，尽量伫九月底进行的，全部完成里面内容吼。啊，好，暂时较紧完工啊。因为这回花莲会失败，是安怎失败呢？在新雕流包去嘛，啊新雕流遐拢读书人，啊拢感觉家己介高尚吼，啊所以地方的条仔卡吼要帮忙，因拢讲咧免来，所以人地方的迄、那个地方的党部怎啊唔敢插你条，啊就失去迄个人情味啦，因为花莲要起厝的所在很少，所以一定爱关锁，啊你也无关锁。唔敢发这条好哩，你知我意思？因为官所就是我行政人员来保证，所以咱这个南投要贴迄个违建吼，几乎没有违建，听啥？大家都违建，啊违建就讲你卖起着别人的厝。安尼卖侵占着公共设施，迄种叫做无违建啦。哦，啊，人检举讲你这违建，啊，这就规排都拢违建啦。啊，伊啊，甲你写啊，你只好违建，啊，后摆你只好啦，你要红贴，议会敢那通过一块尔。啊，讲啊，贴的费用，互你住户家己去。家己去租户，安尼迄个租户伊会甲规排拢讲遮拢违建，你听哦，啊又不执行又不行，安尼怎啊可能无票，怎啊连一票都无，你懂我意思无？所以台湾不是讲有法律啊吼，你啊这方面咧都无法律、啊，所以。就会蔡英文闹鬼，到尾要收的嘛，用迄林权的，啊林权啊，伊拢含遐财政的拢嘛是的，一洗钱都洗钱啊，那如果那个伫遐讲哦，迄就是安怎啥物事，迄就是洗钱啊，啊洗出去所洗出去的钱是不能讲啊，那关键人物是不能讲啊，为什么讲一讲就穿帮呢？啊穿帮呢就很难看啊。啊、为什么不能讲？啊，政府要有关系啊，为什么可以讲？啊，所以美国唔敢掠强匪啊，伊强匪啊，伫美国银行计者，啊，拢抓大件，啊，拢公开洗钱啊。啊，但是因为习近平今麦出来咧，要了解谁在洗钱啊，那么经过台湾的，那么经过台湾的银行咧说。像波斯来的嘛，经过台湾，我台湾都讲道谢一条，啊，道谢两岸关系就表面不和啊，内部很和啊，那一条国共一家亲啊，那啊，你若轮到民进党哦，迄带衰嘞，他去新这衰尾，要公开也唔是，唔公开也唔是。因为讲什么九二共识一定要承认啊，不承认的话就会怎么样啊？啊，你拄着蔡英文，你做保守，拄着你不管是哪些的嘛。所以这款情形之下，他变作讲国民党的原罪留来吼，林权啊，林权呢打起来罪。变做蔡英文爱负担嘛？哇，足奇怪吼、哦！
哪变了呢？啊，独派人拢唔敢用啊，这独派干哪用这遐做海基会遐田红茂遐？哎，田红茂较早是李登辉指名含中国的底下来往的秘书啦，秘密的遐。猛讲安尼啦，哦，啊，台面上不能帮忙啦，台面上互相帮忙啦，啊，我买武器你嘛分一个啦，帮你毛糖啊分啦，哦，哎，啊，这就是安尼，老话也唔是安尼，啊，到尾也是因为分了无平，啊，曝光了后，他死足侪人啊，所以底下都法国。有哪个政客就是重罪哈。勇敢啊！伊讲美国政府要甲保护，伊要来出点名，唔是跳楼死去，无就讲啥物啊，车撞死，啊无就讲食饭食食咧假死安尼，安怎死六个？啊，台湾就是迄个叫做尹春龙啦吼，较出名。啊，以外大概是安那拢未死。惊着唔敢死啊！惊着唔敢讲啦。哦，啊，即款代志都台湾其实疏通的足侪嘛，疏通的比共通的较侪啦吼。啊，这个是大家知道，但不能讲啊。所以曹长青他讲啊，伊讲我要把收到的资料公布出来讲。一边啊，遐个名嘴吼，他讲：“你唔好讲哦，你讲出来会死很多人。”你好，啊，伊在边个话呢？唔是讲咧正经看民主，爱啥物拢爱讲，啊，要敢讲哦。而且你不敢，不敢邀请的人，他们敢邀请啊。结果提供，那他讲你这讲的死人，所以最近曹长青讲点名一下。台湾现在怎么样？都说不敢说对那个关键人物了，你听。所以有些地方你们知道就好，像我也是都说大原则了，都没说什么人了，我都认真加为问号这样啦，表示说这个是有疑问而已。其实两方疏通吼，尤其国民党是咧疏通解酷解厉害，不互相帮忙。国民党帮忙共产党洗钱嘛，啊，共产党帮忙国民党洗钱嘛，就是这样而已嘛。啊，如果中国共产党那边洗钱不方便的，就交给国民党那这边来洗钱嘛。啊，国民党的。党营事业也是国营事业嘛，啊，上大间的就是嘛，叫做中国什么银行嘛，啊，一间叫做兆丰金嘛，啊，就姓赵的，啊，兆丰，啊，就上好通啊，啊，拢疏通啊，啊，疏通就是讲我有帮你，你有帮我，怎么可以曝光呢？啊，你懂我意思？啊，曝光以后讲，了不起，大家安尼拢，哎，两个清算，哎。啊！美国要签署习近平，就甲习近平讲哦，有一个叫做巴拿马文件哦。哇，习近平的主女也有在疏通哦，你听。哎，迄就是意思讲，你嘛，我嘛知影你真侪秘密啦吼。啊，大家互相者，你知影为什么？所以这个在秘密外交的一部分哦，是这個。但是你当家者哈，你也敢做迄个当署长，你就要负担那个风险了，不然你不要当嘛。他有讲，哎，你迄个比我个好嘛，无关系啊。啊，那有这个代志，你卖做，你也看我都看未做，啊，我卖做啦，我足惊死个。啊，佮爱做，佮你啊薪水，啊，这红动破空，啊，一空乌人人，歹看个袂。啊，这个是给大家知道一下。咱这个9月24号是咱要来台湾的
查某英雄吼，谢雪红。我现在不爱写英雌，你听，我爱写英雄。英雄看不起查某啊，查某做老师，嘛是叫老师对吧？啊，查某做总统嘛叫总统对吧？啊，查某做英雄都要比英雌。表示讲伊较无路用，啊伊比人较好打，因此，所以唔呐，甲旗袍会掉啊，诶，国庆日诶旗袍，诶旗袍是互男性欣赏诶，所以诶电视哇，访问诶查甫呀，还用旗哥旗哥，旗袍是咧欣赏女性的那个体态。啊，对穿旗袍的人，你体格也无好吼，你穿袂敢袂看，袂看。哦，啊，所以查甫拢讲哦，穿旗袍偌好。啊，查某拢讲哦，你穿咧现代设计啊，那好啊，那唔那好，即卖潮流着，是安尼。啊，选美是嘛是查甫看查某的啦，选美。较早选美嘛，拢穿较。滚拢穿甲足重诶，到尾啊，那穿那少穿到尾啊变三点四啊，啊到尾啊，国情诶毋着用贴片，所以嘛足奇怪吼。我看迄手机外口有迄壳吼，是塑胶诶，啊用起来，哎，我手机的原型都还在，但是好像有保护作用。我看这个，这拢是一种不正常现象嘛。啊！咱今仔日咱有看到新闻嘛？咱台中讲有啥物？啥物赛？棒球、青棒吓。啊！迄、那个学会一个请来接管了哇！哦，啊！你今仔日抢完了吼？啊！两个少年啊吼，一查甫查某，迄可能是情侣吼。呀！哇！恁个感情真歹安尼哇！啊！因为去在场的人啊吓一跳啊，不晓得怎么会那么凶恶把人家。伊就写台湾就是台湾，安尼讲袂使吼。哎，唔知影台湾人吼，迄是讲人无济，遐人济吼，迄我记会搏动啊！你甲我唱都摆话啊！你听，哦，我是做爱济，遐我是在场的吼，我头毛脏咧，又来惊涩话哦，嘴巴摆话，当庭回去咧，然后大家都围过来，这叫做道德勇气嘛。我看在做派呢，我带下来的时阵，我那一个怕过的呢，阿妈怕呀，因为大家拢足惊死，啊，干那我唔惊死，啊，直直冲吼，扎一支棍啊呢，哎，扎三滴铁的啦，我输个负负叫，哎，杀不死都要嘛抓我叫，啊，所以唔那去下面咧罗马帮。接接看做伙讲好，你做医生个必影响，就是金钱豹嘛，就是安尼。所以金钱豹个在社会今嘛拢做总裁，做钱，因为假嘛，假的人吼，都那博嘅，唔是红掠去台，就是做大影响。啊！去中国投资的时代，也是较早过去一款色情啊，会用关，今嘛嘛用关注。迄、那个时代的，要发展干快做嘛。啊！你也激动吼，飞起来。我感觉一个人的人生吼，啊，平平凡凡，弄咧茶碗柴米油盐酱醋茶啦哦。啊，茶碗一挂情绪问题啊。啊，连咪今仔日去，啊，今仔日未爽，啊，昨下爽，啊，个暗时歹困，困了未爽，做眠梦起来未爽，啊，眠梦着真爽诶嘛，感觉昙花一现，啊，那都啊，总讲是这样弄安尼啦吼，这人是废人，废人。所以我问他讲，咱来用一个圣山来做吼，来做助攻吼。这个是天地大意义的代志哦。咱啊，甲只台湾神正名，正名伊是神啊，伊是菩萨啊，伊是佛祖的在世，伊是上帝派来的天灾安尼吼。
咱来来甲表白甲信单用起来，人去参观一两个，无要紧，好好咧咧安尼吼。咱这一世人较有价值啦，至少对咱死了后嘛有价值，咱嘛入去先说。啊，大家拢在做迄无价值的代志，哦，民主上无，怎个上无个民主啦？啊，搁民主内底搁较无价值情绪啊。啊，这个中间民主甲情绪加出来的表现伫外口的吼，叫做虚荣。啊，自卑心产生的叫做自尊心，啊，自尊心产生的叫做自卑心啊。哦，就是安尼尔，安尼看人咩有阵只，搁较大位咱嘛是安尼看，搁较细位咱嘛是安尼看，咱也袂甲看有气，啊，袂甲看无气啦，哦。就讲我去参加开会，啊！你电话今日边个过？哇！大家讲，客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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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安尼个，咱两个尊敬老啊，肯定爱徛，讲到爱徛。我想要立法委员啊，要竞选，啊，就来敬酒。哦，这阮这个校友会总会会长安怎安怎讲啊一堆啊。啊！大家规个边啊，拢徛起来安尼，啊，甲敬，甲迄刘委员敬敬。干那我无徛，我刘委员伫遐敬。哎，敬咯！我嘛讲啊，你唔代志咧敬啥咧吼？哎，啊，嘛无要插你。啊，就直直去探听讲，那个人是谁？那个人是谁啊？我当然也有咯，嘛无去调咯，对咱也无帮助啊。咱也袂去甲官讲要求官说，啊，伊无调，伊应该啊。所以我就是这款个性。咱来开会，人拢讲计划嘛，对。哦，人咧邀请你去开会，看你有去啊，去就讲哦，非常荣幸受邀来此开会啊。所以呢，吼、哦，对于贵公司的经营实在非常钦佩。迄款屁话吼，我听了别恶心呐、啊。但是我去到对听到就是，无论伊是教授啥物，都是听到那些恶心的话，你听无？啊，拢叫人讲，爱冲啊，爱奋斗嘞，爱改革啊，什么话讲？冲哦，啊，人哪到底对？你听，所以我嘴巴会讲啊，不会做。那么嘴巴讲了又会做的人，都拢伫线山里，包括四个较活的，啊四个变形啦，啊活的即马开始在练啦，啊就是咱这啊，安尼咱生活有价值啦无？咱嘛免去应付呢，免去熬夜呢，咱爱去熬夜无？你来这爱熬夜，因恁去别位的宗教爱熬夜哦。我歹势讲啥物对一间啦，凊彩对一间大间的就好啦，台中的就好啦。你啊，今日要出家哦？哦，师傅我要出家。哦，哎，当家的个，很好很好，你来出家，伊就想讲，啊，你要赚偌济钱来？恁听好无？啊，你啊赚一百万哦，有出家的资格就不一样咯。啊，你啊赚两百万来，出资也不一样哦。啊、你啊赚五百万来哦，反正有套房哦。台中一间食饭爱三进三退呢，你敢会使凊彩食饭？要开斋啊，吃饭啊！阿叔就对边啊，空空空空空空的，阿就很出奖出来的。今天我俩个听伊讲道啊，讲啊八道摇个不起啊，你太阳烈天，阿那叔在吃一两口，你听啊，吃了以后就不吃了，为什么？
伊会去房间另外食。伊食是食方看，伊炒足济呢。啊，恁咱伫遐食，爱专心为主哦。哦，搁要吹电风，搁敲脚，搁遐泡茶，像咱姓山迄。哦，迄天下第一香滋味啊！搁底下臭肥，哦，查甫爱臭肥个，哎，无啥，来呀，都煮安怎？哦，啊，查某啊，底下煮菜煮啥呢？好些遐搞食，啊，你听哦，这样呢，吃有吃相，脚有脚相，吃饱要穿个足清气。然后碗盘摆好，啊，然后多谢师傅啊，多谢佛祖啊，啊，啊你听无？所以食迄顿哦，迄种前餐呐，啊，因今嘛就当天要休困啊，不多以后，啊，明仔载讲三讲三点要起来做早课，你听。啊！这中间腹肚枵，饲袂饱，啊！那遐个花生有诶，安尼大家腹肚较大坑吼，你奇怪，安尼食都一定包散诶，安尼食较肥，爱偷食。偷食上好就是去买迄素食的面，啊，就冲一个，啊，加两个，啊，拿啊冰箱有就去摕，来讲，哦，师兄你来拿。嗯，那多出一些嘛，嗯，哦，啊，你啊出钱较济，家己就有冰箱嘛，啊，出钱较少的，要用别人的冰箱嘛，啊，就啊，人就知影你食偌济嘛，那就安尼啊，要讲出价啊，啊，迄个调好未？会去调价也是调好的呢，啊，所以咱姓方哦，应该爱派去中台禅寺实习。咱只爱珠光去啊，实习能一暗就好。恁都看到贵坑变到等来，我来讲，圣山是在足好个。正常太太都收起来买啊，买就变钱啊，你听。啊，我那圣山要饲十只狗个，咱这地方了后尾搁掠三只细只，拄好结扎啊，有晶片啊，啊头汤啊啥。啊，对，拢爱咱爱十只，因为咱拢讲一心通俗化这，哎，啊，想要嘛十只狗来滴，互咱看，哎，啊，无人无聊嘛，猛生狗，哎，但是面试也较忝啦，啊，所以我今嘛做一个，预备一个狗屋啦，但是迄我是暂时是无备用的，我是想讲迄、那个，咱咧卖迄个吧台迄吼。下骹诶钱诶话，尽量去钱吼，啊，真正风台吼，他去钱去迄个 A 四啊、B 四安尼，来欢迎去避风台，啊，较少啦。啊，落前下要饲狗，恁知无？恁啊，咱遐真到即马哦，饲诶正常拢小可有落难诶狗啊，因为要叫你来说只狗是吼。互因有迄个老中青三代相结合，你听，哎，哦，啊老狗带幼狗安尼哦，安尼慢慢啦，有一个传承安尼啦。含咱人同款，咱阿爸嘛带子孙来圣山来做主公嘛，同款意思。啊，无人总讲普通时，无人要来参观，至少遐狗伫遐坐咧坐咧嘛，足赞的，对。大家来哦，你梳头啊，眉毛啊，都好啊。要去对找遐好个，人狗环境哦。迄有一首诗吼，伊讲啥物？啥物啊？做叫做啥物？啥物婚礼啊？啥物？啊，老师婚礼啊？啥物有啊？吼，迄照片面有啊？吼。咱伫迄边
像怎啊有迄老妇婚礼迄款感觉无？无啦，安尼较老吼，阿伯想讲来姓山，上好大家再见嘛，无要紧啦，吼、哦。所以咱爱有这个正确的观念啦，因为台湾人甲咱保庇甲多平安的啊，所以变做咱无迄款嘛无出家的困扰了。水很方便了，今麦水果足贵的，啊！你男女健康，你食水果，那你食啥？嗯，那你食爱土豆嘞？哎，无啦，哎，水果拢足好食呢，足贵的呢。哦，哎，所以今麦伫社会，你食水果的人好野人，善良人他咧食鸡腿。所以咱去圣山看偌好风，对别人讲去圣山，我来做主讲怎拼一个山看病，不会。你大的话少，小的话无。含圣山的蚊啊，哦，定定的回来怎啊未感冒？哎，啊，今仔中年时有买一个迄个叫做吹风机啊。吹风机伊买迄是世代，但是伊发心讲伊要买，我本来叫讲伊要叫我买，哎啊我买我其实我有想要买，因为吹风吼，我甲恁讲一个原理吼，我伫澳洲、美国、日本我拢听因专家讲过，因为天然吼，要无棒，就是加树叶啊，加落来迄碎木。加落来迄点，尤其是那个曼泽兰的精油盖管，啊，恰达某的精油嘛盖管，爱妈用来吹，甲打吹，打吹了四界野，野过的所在拢无蚊，蚊无爱迄款味啊。恁咱铺草料唔是有另外一种味，有无？啊，恁去铺草料有感觉蚊啊叮到要死嘛？人都较无，诶，规个精油拢发出来，啊，所以因咧澳洲吼，我澳洲我较在吼，澳洲诶田园花园拢用迄、那个，毋是小鬼诶木屑，就是迄个草屑，草，啊拢打打啊用，诶，啊变做啊无虫无啥。因为糖要生出来，蚊子要生出来，最大的原因是什么？大家猜，生猪咧。你卡生猪，拢一定生蚊，尤其是蚵蚊。啊，蚵蚊唔是蚊，蚵蚊是一种蛊啊。你甲放大镜看，哎，蚊子无啥感觉。恁作少，恁拢随甲拍死，无先甲放大镜来慢慢啊看，恁拢无吼。你阿妈嘛翕一张啊，看下神位啊，无啥感觉。恁去查，当黑纹那种小黑纹，恁去查 Google， 它纹种不一样哦，不同种。所以，这个较早汉医的治疗，我讲一个秘方，互恁知啦，汉医的治疗。它是一个异位性皮肤炎，啊，异位性皮肤炎呢，是不是小看就咬就破坑有啊？哇，一般就去浸什么啊，都烧的，还是浸温泉，浸了会较袂着，啊，较袂了安那？古早哦，因拢让伊入去一个山洞，啊，伊山洞弄啥物？蚊帐啊，都是蚊子。啊，你拄安尼半烧炉吼，好，迄蚊子看到你吼，满汉大餐你听。迄几百只安尼吼，乌龟在电话呢，啊，电话头起上足上诶哦。到尾电到两三百只咧电诶时阵哦，哎，我麻去，身躯也未上。
我过几年啊，啊，无我迄个那来那好，我爱就赶快过去，温泉过去洗。第二摆，过去你好加，一摆拢三四百只的蚊，安尼食食食，食到肺安尼。你一啉来袂使跑，我伊个作业嘛，迄个作用起的人，连续一礼拜，异位性皮肤炎全部 OK。所有的人看到伊就感觉讲。那些罗文党呢，家己也无法多，所以他以前还变做一个贵命那种无，是叫做我读的高大册吼，一老灰心吼，去拄到迄个小和尚讲什么哦，啊、来修行业障当，结果去甲查一身皮肤的，伊一共讲我有足够侪个方法安尼，互你去修行。结果人咧小和尚，哇，修到呢白泡泡一面，但是要经过这个痛苦，哦，我嘛唔看到一个叫成人礼差不多啦吼，等于还过爱几样，哦，啊，即卖人你啊，甲叫讲你异位性皮炎吼，我来用这步啊吼，因我甲你告，无大无事，你甲补甲贵个辛苦钱啊，你别甲吓，啊，所以就爱用啊。用压住法，用压住法，用抖，用压住，因为自然排泄太慢了，他咧用毒就用压啊，压个含抗癌嘛，你甲你压，啊，结果异位性皮肤炎，比较不严重了，但是这个人他要翘起来，他要死啊，毒个差不多袂死，因为全部拢毒嘛，嗯，啊，但是变做武林内底这个叫做什么啊？这五个毒。哦，白书，所有的蚊啊，它感染了，万一再蚊啊，它死去。所以自然疗，自然的东西，哈、哦，其实由自然来治疗。所以人哦，你讲癌症，哦，你身体有多少个癌哦，癌症哦，起码有一个一。癌细胞也用早期测量你有什么癌症嘛，对不对？是不？啊，我做好呀，你啊，一年都无代志，啊，做爱身体检查，哦，啊，检查讲，嗯，这有，你本来身体拥有，啊，去有检查讲，有什么癌的倾向，啊，有什么病的倾向，啊，有什么的倾向，我讲啊，阿别发心呢。啊，你把那个倾向减轻了，你以后都不发生，你为什么不治疗呢？哎，你听我，你叹几年？啊，我唔知讲我去用检查啦，我年轻会检查，我你唔用检查，我无用检查。我、啊、你不，你身体都不检查、啊，我、哦、不要啊。啊，如果有病呢？啊，病要让我死掉，就死掉了。啊，如果病不死掉，啊就多活下来啊！啊，伊讲，哦，你那那叫意思讲豁达那样啦。比如讲，我那啥物豁达，因为咱出事早晚会死嘛，啊，早死晚死嘛。上天啊，就讲你死以前你做了什么事情啊？你做了什么有意义的事情啊？啊，咱当然人。你八岁的时阵还有一些意义嘛？白色恐怖还有一些意义嘛？啊，你嘛大概哪来哪惊死嘛？啊，你活在虚拟中嘛？啊，所以宅男就很多，宅女也很多嘛？啊，相亲很难相亲嘛？啊，就变成说网络相亲嘛？网络上相拢变做相亲嘛？啊，所以无一个好事啊，所以即嘛花名叫做。叫做 Pokemon 啊，就是宝可梦啊，嗯，啊，哦，阿都大概的，这里的啊，那里的，嗯，阿起码有钱人透发多的啊，你这个手机啊，你嘛爱手机的三 G 传两千万的，啊，瞬间哦，来点点，哦，啊，老伙也得用较大，啊，这老的也无甲孙的道理啊，因阿孙哥无特别差。
啊，就啊，就安尼啊，啊，其实拢白白目睭拢歹去，所以即马我看阿伯一阵青面，啊，很难过，啊，浑浑噩噩过日子，迄个啊，迄整个国力衰退，所以网络游戏很发达的国家啊。最很认真在上网的国家，其实世界评定是这个地区是这个台湾呐、啊，是最幸福的国家。然后，表示咱永远在掠杀好啊，阿免去烦恼三顿啊，你听无？因为咱三顿容易取得嘛，哎，物件俗啊，便当也吃不熟的呢，啊。安尼啊，无通啊，只啊，搁会用去登记，啊，登记就讲安尼也无头路，然后啊，无你就输入银行去领，哎，安尼啊，物件搁嗯，有阵时啊，比我买搁拢加好足济哦，啊，唔敢买，输入银行我啊一堆呢，食未了呢，毛迄牛啊罐头几罐。啊！咱做兵军方诶，你若做海军，恁就知影。海军一工诶伙食费偌济？海军一工伙食费啊，500块咧。嗯，所以伊配搭诶，这个牛肉罐头、猪脚罐头，加迄。那是拢五星级的厨师做的呢，迄食袂了过期啊，啊伫海中啊，啊你袂使凊彩等予人，凊彩讲要阁寄去对我倒，啊拢规身的等落海中呢，啊我想讲迄罐头过期一两年都嘛咧食，啊就摕转来带互大家食，啊讲这样犯法。官方啦，因为罐头的过期品吼、哦，容易产生迄个叫做罐头的什么菌，你知啊？嗯，迄叫做卡扎山罐头，哎，唔知啦，唔知。肉毒杆菌对，啊，结果肉毒杆菌都上好个呀。哎，个抽接起来，你都刷一支针啊！那蚵仔只老老啊，那个吐嘞，啊嘛！哦，对个。啊，较早做毒杆菌是毒死人嘞，讲怎么讲杀来吼？恶面容，哎呀！我讲迄玻尿酸有啊，玻尿酸研发出来无人敢用嘞。到尾啊，一个感觉讲，哎呦，玻尿酸煮嘞，那吸收很慢。啊，骨瘤骨瘤就是变润滑油啊呢，哦，啊这个袂歹啊嘛，嗯，啊甚至都对人的排泄物抽出来，啊咧排泄，啊迄个经过伊可来大肠菌食过，啊大肠菌食过了，佮放屎放屁放尿啊呢，啊那个抽汁啊，啊那玻尿酸，你看玻尿酸贵呢，啊今嘛作少。什么叫做化学玻尿酸？所以今晚玻尿酸，哦，浓度几倍，我话你都爱该用咯。哦，啊，譬如啊，用咩啊啊，咁啊用啊，嗯，好，用拖下就平下来，啊，拖出上，啊，那个端啊，嗯，玻尿酸。啊，今晚玻尿酸啊，做关节腔，拿来做关节腔，那几滴小的，化学。所以。什么物件拢是宝，听没有？最先看我是安怎讲啊？看到哪个在除草啦，啊是讲到啊要维持一个景观漂亮哦，啊不得不给他这样铲一下。我其实嘛拢做唔甘的啦，啊但是哦，今嘛我唔头讲安尼只面子要买迄个粉，迄个脆。对，啊，迄多迄杂来运量吼，较袂浪费，啊，用时候上唔对个。咱现在的人食物件吼，因为酵素上少，所以都很会放屁啊。
啊，你饲牛的所在，甲饲猪的所在吼，那种屁是最多的。听说在澳洲吼，牛放的屁吼，哦，规个安尼田野吼，会当火烧火烧厝安尼，火烧呢。啊，所以人都讲哦，给牛吃的东西放屁太多了。因为现在都吃那个玉米做的嘛，玉米做的，所以墨西哥人吼，墨西哥的啊，玉米饼你也认真吃的，那肥嘛，放足多，啊，佫上下放肥的，不是番薯呢，上下放肥的是马铃薯，啊，咱今麦处理的外国，我一个马铃薯，哇，看得很优雅，对不对？啊，不觉得一直。一方面洗澡，一方面放屁，还有水泡可以蹦出来，然后像那个大便来冰冰冰冰啊，那嘛呢？所以我们才讲，咱发展嵩山孝市。啊，嵩山孝有咧有，恁来认来认真吃，我冇教恁安怎安怎做啊。其实做唔好呢，嵩山孝市食到尾啊，哦，乌斑较袂生呢，啊嘛干净会较薄咧。我好康咧，尽量薄咧，大家都爱也要吃，唔好讲迄哦，太想吞咧。嗯，迄浸落是消暑咧，迄下本钱咧，爱淋醋佮淋糖咧，哎，用迄个泡嘅，咱天热咧，一种嘛好，你看，啊，嵩山好处那么多，嵩山，我去啊，等到人家人讲，他们说你食饭无？因为咱这个这款年纪吼，拢较早食，啊四点半都来食呢，咱袂能食袂落。哦，啊其实咱遐会使安怎呢？八道以后吼，后煮好吼，成条无要紧。啊，你慢食，你就食较无啊。你头前的好料食坐起啊，不啊食较无啊，袂使妄谈。所以，啊，但是我有一个现象。我发现圣山吼，咱的同学吼，去圣山数量较大，啥物意思？你知无？轻松气氛好，伫厝里嘛无遐轻松。你厝里要食一顿饭，有人煮便便在边后你食，嗯，家己煮哦，啊，凊彩食哦，啊，歹食嘛罔食，啊，倒掉我嫌无菜哦。我刚在弯刀饲一只环保狗，我那米果卤足好食，今麦食个巴肚足大根所以倒来拢安尼。我拢讲啊，感恩你哦，我刚在饲一只只，胃口也好。啊，但是你我去家乐福买的炒饭啦吼，几作笑嘛对吧？啊，但是恁食素食食惯是的吼。啊，含咧炒饭甲胶州迄类食，感觉气味呐，怎啊无同款，有落差。所以即马，嗯，变做无食素食，它消化较不好，就是这样的意思啊。那去大家拢爱食大肠的吼，啊，人啊食啥，咱就食啥吼。姐姐，我感觉哦，爱较紧食孝事。我们炸迄咱的孝事吼，那个炸吼，你炖一罐啊，一大罐吼，啊，等下透迄地吼，啊，等下滴滴点，滴滴点，滴滴点嘛，哎，啊，里面呢，哎，这厕所放几个很臭的屁哦，然后把那东西发出来，哎呀，好像就 OK 了。所以孝事实在是。作为通路了，细胞的通路，爱连接起来，大家爱吃，你若出门嘛爱吃，出门啊要炸吼，去出国要炸，讲超讲未使超过多少 CC 嘛，按那个增大包裹，是吧？哎，那未歹啊，我讲未歹。啊，今嘛有个人平段用就开始用固体的固体状，固体状的酵素吼，
其实这做法足简单个。恁知影要哪做啊？你着去买玉米粉、玉米粉啊！啊，玉米粉你着甲用好烧个、炒好烧个，啊，香菇甲倒落去啊，啊，再慢慢啊甲阴干啦，阴干你听。啊，阴干你也接几碗嘛，啊，那个甲淋淋，啊，那着变做香菇粉啊哩。咱送咱遮有汤啊，啊个南米粉类啊。变小作用啊，但是玉米粉会吃不少的，嗯，啊，你啊用一般的番薯粉吼，少量，你要当家好打起吼，打几杯碗，点个壳，啊，你啊用一支石头敲啊，啊，都麻烦。科学重要嘛，安尼做的呢？科学重要嘛，安尼做。啊，因今嘛，迄益生菌，迄嘛安尼做，所以他们那个不是叫做全农性的呢？迄你甲安尼，迄是安尼食安尼啊？你若甲泡水的吼，我那渣渣吼，我那沉淀会较一点，迄就是玉米粉啊，玉米粉啊，啊，全世界上俗的粉都是什么？玉米粉啊。哎，迄个就是用迄粉甲吸迄个水，啊，然后给它烘干，烘干以后过来烫，啊，机器烫烫烫烫，啊，烫了因啊，讲比如做较水的，好过来照例，啊，照例就是看，再加上复形剂，啊，给它喷出来，啊，就变成哦。一颗一颗很小颗的小珠珠啊，啊，就感觉钙哥像啊。然后其实听哪间话，迄物件哦，做好做个，像迄牛奶粉哦，咱遐牛奶粉一罐，我拢去买上少，讲什么老人牛都加钙迄个，牛啊都奶粉哇。嗯，我较早食迄牛奶粉，小可泡着迄种牛奶味吼。哎，今仔牛奶粉，我咧想讲，哇，遐俗咧，啊，咱这带甜的，咱买俗的就好。啊，买迄个做可能奶粉啦，吼，啊，那么雀巢啊，吼。啊，我细个看讲有诶广东做诶，啊，有诶是，台湾诶，太像拢分装诶啦。啊，拢甲你写进口是从纽西兰，啊，无就澳洲。哎，也个你个注意看哦，也注意看成分，因为迄嘛袂好骗人啊。你个注意看啊，哎，看个足仔细个，啊放大镜啦吼，伊我这放大镜，我一米个对。真正牛奶吼，牛奶个部分占有比例多少？一罐哈多罐？三分之一啊，啊，三分之一叫做调味品。啊，伊也讲伊加钙，就碳酸钙，迄钙少个，碳酸钙就石头啊。啊，你你啊靠嘛是啊，蛤蟆靠嘛是咱蛋掉去啊。啊，迄倒来个，个白化就是靠。白化吼，啊，碳酸钙吼，不，原始钙，哦，像讲这叫做什么珍珠钙，迄就是螺仔壳啦，啊，蛤蟆壳啦，哦，迄叫做珍珠钙啦，吼，这不是珍珠内件的哦，你若相信迄珍珠内件哦，你头壳歹去哦，啊，伊个筋较作油安尼啦，哦啊，这个。吃太多会结石啊！啊，但是因为它里面有放一些成分呐、啊，可以溶解钙啊。啊，你啊，内底伊个一些讲碳酸钙吼，哦，迄作效诶。你啊，买去化工原料行啊，食品化工诶哦，就讲我买一吨安尼吼，你。食是死人，食袂起啊！你听，哎，那个淋者芳香剂，啊个淋者牛奶精，啊，
甲透一下，你去买迄个点心也无要紧诶。甲男人诶，男人甲头壳刀来搅粉搅搅诶，以后落去分装啊咧，头壳刀分装，搁放干燥剂，你啊搅搅啊，你迄味吼，牛奶味无够啊，所以要放牛奶精。你好，牛奶精是啥？因为男人泡咖啡有啊，那个反式脂肪有啊。哦，你放偌济个，你个啊，反式脂肪无味嘛，啊，所以一定爱放香料嘛，啊，所以反式脂肪香用未了。喂，迄咖啡个香料以外，佫有牛奶香。啊，迄牛奶香啊，我哩做出来，伊讲迄叫做拿铁，就是铁铁个迄铁铁啊个牛奶啊。伊个牛奶拢甲你摆伫头前，哇，一罐一罐了。嘿，安装个足少个呢，迄拢透边个呢，啊透边个料特别好食啊。啊，你若讲要做成牛奶要较高，一定迄奶精爱用足够个嘛，啊，就会用做成花样，就用变哥哥啊，对，啊，就安尼好。哦，我是你火出来哇！啊，大家来食，盖高香，底下这样盖高香啊！哦，过来配一个啊，迄个叫做什么？那个什么饼？哎、欸，哈、啊，嗯，只要有啥个用一个迄、那个什么？松饼啦，晓啦，啊，松饼搁简单些啊，假面。食面就是吼、哦，果糖加蜂蜜精啊，蜂蜜精咧叫做食面，啊哥哥啊，我也去食着迄个哦，腹肚拢拄着，结果我去世界各国去食吼，感觉较老实的是日本。上老是伫北海道啊，啊以外吼、哦，什么欧洲啦、啊、吼、哦，意大利啊吼，啊我搁边啊都唱情歌诶，嘿，迄种骗食骗食，啊嘛足胖诶，所以我毋知讲人生吼、哦，爱做真实诶代志，啊你做一项真诶代志，你都记得，你活了有记得。我们应该为什么而活？我一刚拄着无人机啊，朋友，哦，阿你怎啊创啦？阿都子孙都拢有成就啊，都嘛拢嫁娶袂歹啊，都啊，伊怎啊他唔知要安怎？诶，钱济咧想用你了，啊，要开，搁开袂落，因为有钱人开开袂落去啊。无钱人较敢开，因为伊就常讲开外面啊，在那个赚啊，赚无多，就搁做落有啊，吼、哦。啊，你啊有钱人想讲，我要搁较有钱个咧，啊你啊去投资当投资师，烦恼了去啊。我今日币值贬值啦，痛啊！啊，无钱人就是安尼，我今日赚明仔再开一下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我讲哦，安尼伊这生活嘛，足无富足个呢，伊还好个人。啊，生活真无富足的。啊，你来咱生活正山做志工啊！啊，那么有一工吼，咱家己也唔来传几样，我收起啊。啊，去拄着咱迄个迎宾文啊！你订几趴订的？伊某讲。这足钱个，咱无咱在头前只看者就好啊。啊，等下讲我讲有起心肝，啊，你怎啊讲啊？有啊，讲到看到足侪蒙牌啊，遐侪大家拢讲，我话蒙牌那有其他地方？是自由广场啊。所以我讲咧，咱这边多啊，
放在拢真诶，我按按咧拄着黄牌啊。哦，咱种出来的重点就是遐个遐石碑呢。啊，去啊，你也免住倒人个家嘛。啊，你讲啊，站在底啊，哦，那靠站在很落好啊嘛，对不？哎，啊，人伊就煮甲便便，互你食。哦，我看恁食甲畅大，大家欢喜要死哩。哎，哦，啊，所以这就是。啊，搁咱咧食，搁会用搁泡老人茶，哦，敲脚，哦，臭蛋，啊，未晓计较，哦，啊，伫遐帮咧转地头皮，哦，啊，搁狗啊走来，互你踅脚，吼，哦，诶，这一种风光去哪里享受啦？可以去哪里享受？这是陶渊明呢。伊个理想国呢？伊陶渊明哦，安那民邦的啊，讲圣山，你知我意思？对圣山，咱爱去好好啊顾，好啊经营。后摆圣山会含小黑云，我那会直直无去。咱即摆有用即款个方法，新方法会无去。曼卓兰吼，大家不要丢掉，曼卓兰提来胖。胖胖的了去爷爷，自由广场、民主广场、哦路边啥爷爷，迄小黑文无偌久，就走去别个钟头，袂记咱遐，你听，所以大家放心啦。啊，你若无伴呢，上少阿摆嘛要十只狗好带啊，含医生。啊，大家要学会爱狗，所以狗才会爱你。啊，不要看到狗就很讨厌。哎呦，哎，俺这比狗啊较无多样呢，对不对？因为咱有饲狗，未使饲猫啦。啊，无猫嘛，爱坐去用安乐死的，嘛感觉足可怜。啊，猫足乖，猫爱饲到出来。啊，咱遐狗，咱那边是开放，啊，所以无适合，无适合饲猫。啊，迄、那个暂时讲要抓孔雀啊。讲要送咱孔雀啊，啊孔雀，咱想象是，对画迄国画是毋是拢作水啊？我阿你试看下，听哦，伊个声音特别大，孔雀是叉，安尼啪啦呱安尼作叉，比乌鸦个声音哦，你差不多嘞，比乌鸦。啊，个孔雀阿去吼，遐狗啊吼，会追逐孔雀，啊，所以无偌久吼，遐孔雀惊死，真正，所以害死孔雀，我们不要。啊，所以本来我们要饲牛啊，吼，我想想嘛，买的，咱做石头的牛就好啊，咱有石头牛，搁有石头菇啊，安尼就好啊，啊，到尾啊上好。以台湾人的建议是狗，因为狗是咱人的基因是配合的，所以无迄个歹狗，有歹人无歹狗，你来了解一点哦。我无报告个只啦吼，啊，祝大家身体健康快乐。咱来准备这个谢雪红去讲吼，啊，大家。这典礼，哎，你这典礼哦，来参加的人，九月二十啊，啊来参加的人未多，因为，即马啊讲要追苏三这款来者吼，这人拢较无啊，即马拢得消迄个啥物宝可梦，咱啊讲来追苏宝可梦啥物下咧吼，正山宝可梦很多，安尼我看可能都，可能爆满啦，哎，安尼啊，总之吼。这变成两面，两面啊啦，哎，哦啊，所以咱但是咱爱家己做，因为这是咱的责任。咱啊在顾公嘛，哎，就是顾清楚哦。过来，大地之东吼，东之大地，东之季的音乐会吼，咱起码好难联系吧，好难联系。
咱9月24号那一天哦，咱嘛爱练习迄个演奏迄个哦，安尼看几条歌，咱就加认真加奏哦，搁弄歌安尼吼，搁唱歌嘛好哦。啊，要表演的迄冬至季节吼，这都是要对即个台湾历史过去的金歌吼，你慢慢啊，咱啊唱出来咧，唱出来抓出来咧，哦，好吧，好吧，报告大家，谢谢。